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宝可梦集幻式卡牌组，今天开苍空烈流，从一次开一包，我们接下来一次开两包，一开拆。这包怎么捡起来感觉怪怪的，软软的，软过头呢？奇怪了，这包捡起来怪怪的。哎，这包的包装怪怪的。好，这包捡起来怪怪的，我们就从这包开始捡，检视这包，看有没有怪给吸。第一张，穿山王，哦，一阶进化穿山王，没什么好介绍。第二张，男学生，这是什么物件？好，算是志愿者，男学生。第三张，加雷尔。达摩狒狒，一阶进化的哦。第四张，哎呦，真的有怪给吸，二阶进化暴飞龙，而且开闪卡，哎呦，五星暴飞龙哎，哦，我们四星暴飞龙。哎，最后一张，嘿，面具，哎，零件面具，哎，也是一个物品，哦呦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这一包怪怪的，就真的开起来怪怪的，就出现一张暴飞龙了。第二包，这张捡起来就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嘿，支援者，莎娜，哦，支援者莎娜，这个算是常见的卡。第二张，烧火攻，哦，普卡，这基础卡，一阶进化剑子花。哎，哦，又开闪了哦。我们来看一下开什么？哎呦，哎呦，基础卡的雷吉艾热奇哦，这张卡也蛮好玩的哦，虽然是基础卡的闪卡，但是是雷吉艾热奇。最后一张，烧火攻的一阶进化版，焚焰攻。好，今天还不错哦，两包开两张闪卡出来，不管怎样，有闪卡就是爽。今天就到这边啦，拜拜。哎，各位宝可梦集幻式卡牌组，双臂战士强化补充包，抽，给他抽，来一次开两张，好，开，来第一包，亏，亏，绵绵泡芙，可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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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二张，独角虫，可爱的独角虫。第三张，火神了，一阶进化火神了。第四张，支援者赛宝丽，这张网我第一次拿到哈，支援者赛宝丽。最后一张，好，二阶进化庞岩怪，哦，这张大图第一次拿到。新的大图，二阶进化庞岩怪，好，第一包开出来，五张普卡，接下来换第二包，来基础卡利亚语，第二张，哎呦，虽然是基础卡，但是算基础卡里面抢的猫幼崽。第三张，赫拉克罗斯。第四张开闪哦，开，哎，二阶进化的大针锋也算不错，二阶进化大针锋也算不错。最后一张，支援者，哎，赛宝丽一次开两张赛宝丽出来。好，今天比较好，有开到一张闪卡，大针锋二阶进化。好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哎，各位，一天开两包，我们从进化到一天开两包。来，宝可梦集幻式卡牌组双臂战士，今天一样持续继续开双臂战士，来开。好，
先来看一下第一包有什么。嘿，又是绵绵泡芙，可爱的绵绵泡芙，不多说了。嘿，又是独角虫，该不会相同的组合吧？不，哎，火神呢？该不会真的吧？你，最后一张啊，新蝙蝠。哎呦，这一包跟之前有开过一包完全一模一样。哎，你不要拿，给我弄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接下来第二包。来第二包，竟然有开到一模一样的包装，赫拉克罗斯哦，不用讲了，花花小子哦，这边有比较不一样的，不过看一下，全部都是普卡。来，第三张泪眼蜥，普卡常拿到的提姆利姆一阶进化啊，原本的布姆的进化，最后一张，巨树丘陵，好。来，这十张提供给各位参考。今天全部都是普卡啦。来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宝可梦集幻式卡牌组，双臂战士继续开。要不然你要开的话，就让你开，啊，你自己拍影片好不好？来，两张继续开。两包啦，两包继续开，来。第一张，投资员算是很常拿到的卡了，不多介绍。独角虫，哦，真的是多到爆炸的卡。绵绵泡芙也是，哎呦，哇塞，中一张闪电鸟嘞！闪电鸟 V，吼吼吼吼吼！哦，不开不知道，怎么这么运气突然来了？哎呦，一张闪电鸟 V 哦，看到就爽啊！只要看到不是像这种普卡一样的卡，要一只闪电鸟 V 出来了，嘿，别拜哦，中一张闪电鸟 V，虽然是一张基础卡，但是它是 V，看到就爽，价值不管多少，看到闪卡就是爽。第二，来，第二包，赫拉克罗斯，不多介绍。第二张，投资员，哎，又一张闪卡，燃烧虫，不多介绍。下一张闪卡是什么？哎，二阶进化的布利姆恩，最后一张。支援者克拉拉，好，今天比较好的中一张 V，好，感谢收看，拜拜。